去艺术馆呢，去东港东龙宫呢，搬了很多介绍东龙宫今年有3年1颗的东港迎王祭典的一个程序哈。那东港迎王是一件大事情，对不对？就是东港人的请举手。好，有没有人看？没有人看，有人没看过东港迎王？没有。那你不是东港人，对不对？是东港人没有看过东港迎王？真的吗？很特别哦。那因为这一次的这个迎王，可能在农历的8月份，可能就是在我们下个学年，就是你们2年级的时候有东港迎王要展开哈。那这一些的程序呢，我们很感谢你们往后看哦，后面也会穿红色外套的陈老师，陈老师，很欢迎，谢谢陈老师。陈老师呢，他把这一系列的那个东港迎王的一个程序，还有王船如何建造。那王船它上面呢有很多的特色，还有呢它有一些很特别的一些古代的一个程序传统呢，要延续给各位哈。那它上面都写得很清楚。然后呢，今天呢，我们这一节课最主要的一个学习的目的呢，就是要了解我们东港迎王这个整个程序。那可能在还没有看这个整个展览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学习单哈。为什么东港会办东港迎王？这样子的一个很重要的祭典。好，我们来看一下哈，来第一大题，这边有一个故事，有没有？你看一下哦，这个故事呢，其实当然是从东龙宫说起啦。好，东龙宫在东港呢，算是一个其实应该算是台湾啦，在台湾里面南部里面，它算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庙宇，对不对？然后东龙宫呢，它是等于就是我们东港的一个信仰的中心哈。那它里面呢，祭拜的王爷呢，他姓什么？姓什么？温，对不对？所以我们都叫他温王爷，所以你也叫他温府千岁，有没有看到第一卡？那当然要了解东龙宫之前，我们要先了解温王爷。我们来了解温王爷，他其实他相传他以前他姓温，名孔，字德修。他其实是呢在隋炀帝的大业5年的时候，他是山东省的人。然后有一次呢，他刚好在唐代唐末的时候唐太宗李世民他穿着那个没有穿宝剑的衣服，他为服出巡啊。那为服出巡呢，他就怎么样？刚好碰到那个强盗，结果呢，强盗就觉得这个可能是一个有钱人对，又有强盗要去抢他。结果呢，刚好被那个温王爷，他以前叫温孔，刚好被温孔他们那一群要写上那个由府师府由县知县。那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他们到他们的王船到哪里呢？那个地方的人就必须要去祭拜他。这个是一个王船的祭典的由来。那在下面呢，我们这边有一点点的选择题做一些答案。我们看第一题，来问小问题哦，好吧？东龙宫主祀的神明是谁？是我家人。是谁？温王千岁。然后呢，第二个温孔是我的温王爷温王爷他救驾所救的正甲乙，王甲乙那个司法院院长。好，第三题，王甲乙最高法院他被册封为丙戌师。好，第四题，温孔和36位缔结金来的兄弟，他奉旨出巡，却不幸在哪里遇险了呢？海上。好，第五题，温孔等这些人他们被追拖回代替巡守，然后呢，王船上面书写什么？对，好，如果我们要了解一下东龙宫里面的主神温王爷的由来大概可以从这个小故事里面可以稍微的了解一下它的一个由来这个是属东龙宫的一个温王爷的一个主神。
好它的一个小故事。好，那接下来呢，我可能要动一下位置，来看一下今年的那个东龙宫它的祭祀的过程里面呢，它里面有哪一些的传承，然后让各位小朋友知道，各位同学知道，你们可能要拿一下什么东西，有没有要到那边去对，好，你们要来请起。头发上面好，来，等一下哈，还是一样用这个正面面对我，好不好？然后我们走到那个正面去，好不好？好，来，先走。还是一样哈，来，面对我，面对我，来，女生面对我，排横的，排横的，排横，像刚才一样，好，排横的。好，看正面。好，看这边，看老师这一边，好。然后排好之后，好就可以坐下来哈。那等一下老师导览的时候呢，可能你们先听呐哈。那里面有一些，因为有一些同学会坐的比较远一点，可能会看不到这上面的文字哈。那可能就是因为学习单里面有一些内容，可能就是你要来找答案。还有呢，我们的第二大题里面呢。这个大题是比较难的一个部分哈，因为这个是属于东港的角头7个角头哈，等一下老师会直接跟你说答案，好不好？好，那其他第2跟第3，还有第4、第5、第6、第7哈，这些可能就是要你自己去写了。好，那第3大题呢要。画出你看过银王祭典中令你印象深刻的，就是你可能要看的照片去画，或者是家里有什么样的照片，或者是你看过的话，你也可以用这样子的印象来画哈。因为我们是视觉艺术课嘛，所以说总是要动一点笔，画一点素描，对不对？好，第4个，老师有叫你们带那个色铅笔，对不对？好，那我可能要请你彩绘一下我们的银王祭典里面的8家将的脸谱，好，那个是我们的色铅笔要用到的部分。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其实这一张哈，这张其实是第1章，你们在看的时候要看顺序哦，这第一丁，第1、第2、第3，好，4、5、6、7、8、9，然后一样子哈，9、10、11，它这个顺序是照这样看的，好，因为它的资料太多了哈，所以老师只好这样画，好，所以说你们在看的时候，它的顺序就是这样哈。那东港银王哈，它这个祭典其实是从清代一直到现在，好，那然后呢，它其实目前呢，它的祭祀的方式还保留着清代那个儒门的祭典，还有前人留下来的一些规矩。好，那其实这个祭祀呢，其实东港银王在过去都是7天，是因为现在动用太多人次，所以说就缩减成3天。好，所以说你会发现现在的银王祭典好像没有那么长，有没有？好像上一科你们好像是国小的时候，好，你会发现那个时间已经缩短了，对不对？好，那这个呢，这里面呢，在银王的过程里面呢，当然家家户户哈，东港的家家户户哈，都必须要设案迎驾。好，还有呢，就是代表对那个温王爷的一个大家这个时间不应该收稿啊，也不应该收稿。好，大家好。今天这场中午就结束。给你年了哈，叫林场。好，可以像这个忘了陈老师。我们常常在看我们东港的3年1次的祭典，看到不飒飒，又感觉不飒飒了。啊！你看，完全拢看位啊！嗱，我就要问你啊，来，咱单讲赢，你赢什么意思？赢食饭汤的，赢食车草的，赢遐当地咧伫遐草的，长草、车草、当地草，啊人啊草。我们东港3年1次的祭典哦，其实它是从大陆。泉州把这个祭典的方式带到东港，
您今年参加一遍，回来3年后，民国98年，相信你们已经是高中生，对不对？哦，98年已经高中生。那这个祭典呢，从大陆传到台湾来的时候，刚好我们东港碰到一个很大的，我老师说刚好就说不是一定，但一定有碰到大型的瘟疫。瘟疫知不知道？马拉利亚生病，然后呢，人死掉。那这个请神把这个请这个神下来，把这个瘟疫整个收，然后用船把它送到大海去，送到大海去。那为什么我要这么做？把13项的程序，就是从东港从清代一直到现在，清代什么时候举行不晓得，但是到现在，它有每一项的一个祭祀程序。那这个祭祀程序呢，就来整个组织起来一个8天，8天7夜的一个祭典。那老师为什么这么把这个东西用13项程序？就这样一个感触，就是说，86年东龙宫请一个李丰茂教授，中央研究院的研究员李丰茂教授写了一本东港灵王的书，但是呢，在学术界来讲，这本书好像是在写本土文化，然后呢，以本土这种文史研究者说，这本书很深，因为它引经据典。所以老师有感而发，就把这个整个的祭典分成13项，这13项才能组织起来的那第一个就是角头的轮刃，起角头，因里面跟对一个千岁叫球头抽签。老师讲一个，我起码就看到89年。86年，所有签都抽完了，只剩下温府千岁跟大千岁。然后顶头角呢，据老一辈说，早期他们没有从来，可是唯一是有那个班头，所以盖固都没跟贵文龙一样。然后东龙宫的人也跟他都讲，你拿哪一支签起来就是文龙。他以为那一年，因为他那个汤靠运动起来，我那个紧张的抽出来我发挥大千岁。所以民国89年是有顶头角大千岁，然后呢，文龙也叫给头角，收起给头角，给头角。说明这个是用抽签的距离那这个为什么要这个角头的轮刃？就是说，他除了负责以外，他要去产生所谓的大总理、副总理。就对大千岁就是跟单位，跟大千岁，以外3衔大总理，其他就副总理。然后赶快做决定，因为东龙宫，每年的普渡都必须由大总理率领各级的总理来做主事人也祭拜土地对他们来拜然后过来之后，这个是最早完成的，就是在迎王结束的第3天，假后给假刷料可以煮烤过来就中军府安坐。中军府安坐呢，现在有分两个时段。第一个时段就是直连中军府，因为以前他在中军府要安坐是在祭典的前一年，大灰，然后中国后来他也是开始做。现在要把王船提早做，所以他必须提早弄了一个叫直连中军府。所以它有2段时间，直连中军府开光1次，然后正科的甲它跟开光所以2次。那直连中军府进来了，就开始造王船造王船待会老师到后面跟各位同学讲。过来就是祭表，在祭典的前一个月，他会找一个时间进表艺术之上的是先用表章这一章。到天和宫，大千岁伊大的宫，伊大的所在呢，叫做天和宫。但是它是一个统称而已，然后呢，就进表就是写那篇文章就写文府千岁及东港的证明，全体证明已经准备好
地理什么时候在宅顶伦拉店的海边后架恭迎这年的千岁爷莅临东港4府，这叫做进表，这叫做进表。所以在进表当中，只有放温府千岁的金身而已，没有放什么中，只有温府千岁的金身。好，过来就设置代天府等一下，就是要有千岁啊办公的所在，叫做代天府。好，那代天为什么叫代天？代天子巡狩。古代时是叫代天子、代天柱，至于属旗，代天子巡狩就是所以称为代天府。那它的上2个仪式呢，就跟我们一般人啊起新厝、练一厝的方式一样，一定爱红米要食甜甜，啊，搁一个上面发粿。代天府这个挂上去的这些东西，有金就是太极根基，然后粽子、树粽不用让，希望东港的学生都怎样，老师怎样，高粽，粽子高挂变高粽，还有一些铜板那个顶啊，就要边进在。代天府的设置完要挂什么，都有一定的规矩，这个是他们都前3天做的，然后呢。里面要布置千岁爷办公桌。3天后呢，等下水请水。请水的意思是什么？有人知无？老师我水甲较一大，等来到大家讲养水，都比较重，是不是啊？是啊哈。请水意思就是饮水思源，请水。我们台湾做最好的这种请水仪式做的最好是学讲。实际功，爱看的最喜欢什么？就是饮水思源，就是响应以前的故乡的大陆故乡，对，看这水灯啊，我按那借这水水安尼来，然后食过去拜祖头，饮水舒缓好，就是安尼。好，请水艺术，另外一个讲法叫做请哦，就是你讲法盖水人哦，慢慢开始到20万。20万人，20万人不是，拢集中比较，你个比定海中啊老师，也拢正常。定海中外口也老师，来哦泡练咯，来哦拍钱哦那种，小酒脸啊输的。然后呢，千岁就是请王爷上岸，那千岁爷上岸，他会报他的姓氏，比如以92年，他就会写每一位正科代天巡狩大千岁公。将，会记袂？92年一天，无落雨，搁咸相点，就甲大家密密麻麻，有无？会记袂？哇！咱只大家记忘了，以前哦，原来读小个介绍在后面，到国中兵的参加。好，请水就是这样，然后千岁到了就写他的这个级数。来，之后要到新街。老师，为什么要写新街就直接写在东阳宫过好就好啊？为什么要写新街？早期有这样的一个说法，就是说，他的这个银网有一颗脸，大中里没钱，所以跟那个新街他盖水好点了，新街就跟他们募捐。那新街遐好点人就讲，恁请水起来，千岁爷后一天请水起来，爱行来到阮新街。啊，无够偌济，无法出，啊，好嘢，大家是固定的，好嘢咯。然后就这样慢慢之后形成一个案例，所以每一次迎往的时候，千岁都要到新街，但是又有另外一个说法，说新街是东港的总部，东港地区第一个开发的总部，其实这是错的，因为东港呢，早期的东港不在这边。早期的东港在新岩乡养华，这个所在它叫东港，然后迁到这个地方是叫同治年间才迁过的。迄阵东港开始有啊，新街有啊，开始有这个新街，新街是光复之后才有的。光复之前，日据时代，我差不多读了4年，我们家开始有上新街，所以这个说法是错误的。哎，差别太多啊。
来过火，过火就用相思木堆成5堆，然后呢开始烧，烧成火炭。过火就是借5方的圣火，和大家当过平安，消除败晦气。总来过几个月开始不行，家里有丧事的可不可以？不行。太太呢，如果生囝呢，你这边过来绑的行不行？不行。就只就你是干净的，你问讲女生不？你过我生了，我当然袂使过啊，那不放嘛，过大家拢不爱。这是每科2科女士都有，都一定会有的。咱别人过了好，啊你过了伊夹着，有一个行过无，啊那脚趾头啊，那脚板啊，你夹着一个鬼头，夹袂啊，碰趴。可能头前的拢比夹着伊，你夹着。啊就讲我读过迄便所，读过迄便所，伊便所有切手。不要开玩笑，这种东西老师是气对。虽然打回来，讲过会我拢最后一次这样，已经大家都无会了。啊，这个过火也是其中一个。过来就绕境，4天的一个绕境。绕境的作用是，千岁去巡视东港地区，抓一些鬼魅魍魉，赐福给大家平安。啊，我绕境没用啊，绕境赶快哦，来了，我今年我来我请，我请你一样。较早阮做囡仔的时阵，千岁啊，人妖遐过，你逐个坐伫遐食饭，迄个倒啊家己变了，因为共看了无水，看了无水变啊，其实人较早千岁啊，人妖过，恁逐个坐伫遐无，像你赶紧赢去拜拜，头签知唔知？头签知唔知？你看嚟这啊，这业叫长的这啊，这头签吗？哦，这种业叫长的头签。哇，伊倒来甲伊转一个，骹甲伊拍。讲你无礼貌，千岁啊来，恁两个伫遐咧吃喝的。啊，即摆有要紧无？啊，过做你过只食阮的。千岁啊来，阮请啊。时代不一样啊，当然比较科学化，但是这种古老的一个仪式一定要进行，一定要做。以后你若较大，恁讲会知影，搞不好以后你们读大学，教授就给去写你们东港银网的论文过来，那里一哭无泪了，等我听人在讲，啊，所以给他们了解一下哈。来，过来绕境。那这个呢，道士呢，这个德书，哦，这个是主持和温压煞的仪式，还有他设一个三清坛，就除了千岁以外，他又请了三清道主。王气、元始天尊、灵宝天尊、太上老君，还有各方的神圣下来，然后赐福给东港。是跟那些食饱落来，确定来太上你拢讲老伙，我老伙啦，伊安尼我咧下一了给你啊，叫我落来要创啥？啊，我们我口高啊，一起这边嘛，就下来要赐福给地方的这些信众，大家平安顺遂哈。好，过来，我们在绕境当中有看到很多的一个队伍，那各式各样的队伍都有，好像神将啊神教。其实，在我们东港来讲，老师常常谈的，你看神将你换得要，看看脸谱的艺术，脸谱的艺术，服饰，中国人的刺绣，汉人的刺绣，还有他的武术基础，为什么要这么做？这个里面涵盖很多，以后你有兴趣，机会我才甲你讲哦。然后你甲看哦，这个接搭，哈哈哈哈！迄查某大成发敢若像查甫的啊，哈哈哈！啊，你看着他这个接驾好看，注意，人讲外行看热闹，内行看什么？内行看啥？道，看得到。啊，有的讲果然贵，有的讲下个时来加贵啊。这摆了俩嘞，我讲嘞，但是这个是什么？这是我们一个礼貌性，礼貌性，你不会规定啊，双手怎么样合十，这是一个礼貌，所以我们常在里面看到这种汉人、台湾人对这种神、对这种的一个尊崇跟礼貌。好，四王这你拢看袂到，你看拢看袂到，因为你有钱，给钱，我拿巴做大总理。你也当地来对，啊，其实你嘛不想。四王就是用清淡的
糕饼、水果，请千岁爷来享用。够加分呢，够加分，有温吹，有啊，温吹啊，离婚啊，还有追烟啊，这个是按照古代，还有槟榔，那个鹅啊饼，居个，那这个是早上5点举行，还有晚上千岁爷回到代天府安坐之后，半小时后要举行这个4环。好来，过来呢，这是到休息了几天哦，最后2天牵船，王船呢出场，然后到东港街道，有看过无？有看王船射鸡无？有看过请举手。有看过请举手。无看过，你啊是毋是带新庄下铺的？是不是？是不是？新庄下铺，老师常常讲，就比如讲新庄下铺海坪3西河的同学，他们可能比较远，没有到镇内来看。那我老师希望说，有机会的话，今年你们带新庄下铺人，今天到人来看，那种气势，光是路上拍照的一大堆。拢卡面啦，咔嚓咔嚓咔嚓，啊无一个吱咔吱咔的，拢咔嚓咔嚓。那王船的一个绕境是要做什么？就是借王船出去的时候，把看到不好的地方，马上抓到船上，然后到时候借由火化，送王的时候借由火化，把这些不好的东西带走。各位同学知不知道，他在咱东港王船是有烧的哦，放水的。在光绪30年，咱东港王船放水，叫阳光信仰基督教的渔民，把它爬到王船上面，把整个天载的物品、米啦、盐啦，通通搬了。一只王船搁射倒来咱东港，东港龙人的活哪呢？也爬上去看，活物件无啊，搁甲添载了呢，再送出去吗？没有，当场大飞甲钱水了。搁若上不用，后客你搁倒来。无同比用火化的好不好？好，开始。光绪30年就放水跟养辉华，之后就开始用火化。好，来，在那个王船回到代天府，回到王府之后，道士呢在东龙宫广场，道士要做一个和温压煞。啥物叫和温压煞？就是念经文，我要瘟神，讲你无放温我东港啊。压煞呢，就是讲我无乖，会毁灭亡了。叫你走你唔走，我就该杀来。所以叫和温压煞。好，这个拜王是在牵船的前一天，东港各个庙宇镇头都会来跟千岁爷聊天。不是人这边讲，千岁爷你好。是啊，是神跟神，那人呢就在外面拜，然后天斩的以后，千岁爷。天路，你看到没？那个千岁爷在开门口，阿米包、豆包，都请伊吃切草。然后呢，在牵船的那天晚上，东龙宫在11点半的时候要举行一个宴网。这个宴网是所谓的满汉全席108盘。你看你这你吃对不对？没。有人我都100空8盘，拢全部甲食完，就上一个铁牌，真熬出国比赛。这些叫满汉全席，这些叫满汉全席。然后准备的东西，当然有改变，也有咱台湾的台菜，咱台湾的台菜代表作有人知无？老师讲你听来，碧玉白菜，碧玉白菜就是咱台湾，就是台湾菜，真正的台湾菜碧玉白菜。然后就请千岁爷吃这一餐，那这个呢，师傅呢，朱家师傅呢，进来哦，让他恭喜你来。他说啊，那个猪肉三个风，物件做像咧请神明咧。拍摄嘛，他不能去试够不够甜，够不够咸，他不可以试呢，他就拿捏要拿捏好。这道菜要多细，他不能说。你这千岁爷姐姐去摸，所以他煮这个满汉全席的师傅啊，他要有凭老经验的师傅才可以煮，他不能去查是不是甜，是不是咸，所以都自由拿捏。
有一颗听讲吼，一只烤乳猪坏掉了，迄个师傅破病3天，后来就走去东去搞我们那些。我知会歹个，我唔知会歹，我就安尼煮啊，就歹。你就原谅我，啊，你就没事。那是这样。老师的一个朋友，他爸爸就是找主子，那个儿子，那个寡毒了对了，现在才那么多钱。然后后来他跟庙里面发生沟通，我要煮啊，这颗猪猪我要煮啊，知道吗？那天下午他爸爸洗完澡洗好，想说晚上要来排这些菜，对不对？然后就得顶便宜。妈妈讲，某人啊，水池啊，起来啊！你遐丰富啊呢，通个摆菜啊呢，电头讲的，好点点别条件，怎么样？这话不能乱讲，咱刚刚你要有机会，你爸爸妈妈有讲对钱税啊，好，你使我袂讲话袂，袂使吼，这话不能乱讲。这个我做，我不要做啊，我要做的，真的哦，我朋友亲口告诉我，啊这些呢，钱税啊，应该从地摊里边要做。好，送王就是时间一到就把王船推到海边，然后船头向着南方。老师，南方不是这边吗？不是，南方就是往小琉球那个方向叫南。而且修起来了，好，哇，好厉害哦！姐烧出来呢，那个风呢都是往海里面去的，那其实是热气。如果读物理的学生可以去研究。那个就热气的回流南方去，它现在往南方，因为清晨的空气是由北往南吹的。早起我嘛是哇，好神奇哦，往南方往存在一个，后来它这个人咧搞广播啦，泡在的空气，我们东港这个地形泡在的空气是由北往南吹，所以就是会修起来，为南方下去。它不在哦，杰克未免太神奇了。好，在这个祭典当中有很多的人员，什么叫内师？就是早期的秀才组成的，他就负责代天府里面所有的这种仪式，这叫内师。我们拢讲叫啥？内师的，他在就是宫廷里面的这旁财我们也起来，拢讲叫公公，我太监呐。还是因为你郭在太监里啊，好，后来就是有一个这些程序，有一个茶叶，就每天晚上呢，千岁爷一到的时候，温王爷的神教要到东港各个角头去查看，看有我拢两看奇怪啦，没有干你啊，一个忙，一年啦，你人看早了看，我弄两天来讲你酸了。班头就是负责一个文的，公一个文的，就内师；武的就是班头，武的就是班头。这个负责温王爷的安全，也可以帮人家改运。然后。